今天吃个好东西啊哈！这海肠全是活的啊，你这样一看也挺享受的啊。你看看呢，这海肠怎么这样活动？哎，怎么像狼似的？怎么一步一步、一步一步，从这头雇佣到那头？哎，怪哈！你看呢，这个是海肠头啊，这个是海肠尾巴。哎呀呀呀！哟，这是干什么？哎呀，你看，这个海肠是所有海鲜里边最不划算的，卖的贵不说哈，80%的钱全花在这个水上。我买这个是70块钱一斤，我这些一共是花300块钱呢。这个海肠里面80%都是水呀，还吐了不少水了。你看这一包里边又是肠又是水呀，就这层皮能吃。看看我先称了多少斤啊？我等处理完以后，我再称了多少斤，我叫他看看到底这个水分能有多少。现在是3.4斤，我买的时候是4.2斤，就现在已经吐了8两水了，56块钱没有了。我给海肠处理一下哈，处理完以后就这一层皮哈，你看，我这就处理完了哈，你看看，去个皮。8两300块钱买了不到1斤呢，光水和肠就占了240块钱。哇塞，哎呀，你看全是海肠了。哎呀，我真能羡死我。咱们吃过海肠打卤面吗？我在家的，有没有食欲啊？那不来一口啊？啊，哈哈！我告诉你，过这个村可没有这个店了哈，全是海肠了啊！真羡慕啊！满嘴全是海肠了。哎呦呢，我先不知道这海肠给我呛着啊！海肠火候我弄得挺好，不软不硬的。看这些海肠也太瘦了，有点太多了，这海肠了哈！哎呀！儿们，见头一次吃这么多海肠，原来就买那么几根，意思做个卤哈。这个太多了，跟啾啾，我爸得了。这300块钱一吐都吃了了，多奢侈啊！哪儿买了怕什么？我这海肠给我呛了。你是叫海肠亏的？哎，我这海肠堵我嗓眼了我。吃别人的吃出汗来。足了，半个月不能想海肠了。这海肠烙面是真过瘾呐！等过段时间俺俩再来那么一遍哈。行了，这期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哎呀！